28度6。又起烧了。嗯。我手又冰凉了，叫我谁的手脚冰凉？我手凉了，是啥子？手跟脚都凉了。今天要把再换一个。你倒茶喝吧。我倒点茶。透气儿。透气儿。我听着不透气了，鼻孔里都是鼻屎。前几吃点饭呢，走，爬起来。哎，你个小乖乖，你一发烧都烧的高高的。再喝点茶来。再喝茶。昨晚上一直烧39度4、39度6，都下不来。昨晚上爸爸妈妈带你上医院，你知道吧？知道吗？知道。看着没事都快烧糊涂了。大老爷。有点大。你看这样，比长大。你看这里吧。我找你秋裤。现在头还难受吧？大家好，我是婷婷。这两天没有好好更新视频，主要是因为小月发烧了。本来上周他那班都好多人都请假了，一个班30-40个人，都剩几个人了，10个人左右。像小月抵抗力怪强的，一点事儿也没得。然后又去上学，这个星期到星期4了，坚持不住了。刚开始是咳嗽，都下午时候咳嗽带他去检查一下，还没有啥事儿，也没有啥，都轻微的炎症，贴2天膏药，夜里咳嗽的又吐又发烧，一直烧到39度5，喝退烧药也下不来，带上医院里检查是甲流，也没有肺炎体，就是喝药退不下来。我给他建的那个啥的，建这个对乙塞肛门的，你看2小时了还是烧39度5，让他住院的，医生说的别住院，这一段时间都是要么是支原体，要么是甲流。反正住院的话还容易交叉感染，住院的话输的主要是糖水跟激素，所以我都给他带回来了，又给他从医院捡那塞肛门的，这终于退下去了。当然早天量的38度多，带他起来出去溜了一圈，有37度多了，这样我都放心了。昨天一直都39度多，叫人吓死了，一个甲流全家都躲不了，我也接了。我现在都是鼻子囊囊的，没有发烧。鼻子不透气儿，头有点疼。我等会儿我也得喝点。我吃啥没呀？都喝了没呀？倒饭了。来。我现在都担心悠悠咋弄啊？你咋弄？你都是。这家也不中啊。应该不了。一大口吞了，都快没有了。快点，一大口吞了。那不咱一大顿去，不喝了。一大口吞，这一点点别品味儿，别品味儿，越直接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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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吞。你喝那个包包上的，一大口喝完啊！喝完一大口。好，这豆还算了。你没喝吗？快点。有一个感染的，一家人都逃不过。你看俺喝的这苦药，可怜吧？俺只能喝苦药，俺都没有甜药。你说没有甜药，这个是甜的。每次喝这还给喝那糖上的，红糖水上的。看那医院里全是小孩，诊所的、医院里都排队，人多的很。医生都不建议住院，光是家疗的话，容易交叉感染。那小孩有的扎头上、扎手上、扎脚上，还心疼。只要白天别烧39度，烧37-38度还好。早餐看着还可以喝。他一边他烧回来还是这样，一天都睁不开。昨晚还带他从医院回来，站了都能睡着，都闭着眼，其实不这样。我回来了，先给他灌2包奥司他韦，也是听着有点咳嗽。